息来看到立法委员确诊又多了一个人。好，这一次是无党籍的立委林昶佐，在今天在脸书上面发文表示，他去做了 PCR， 确定染疫。那么目前除了轻微咳嗽、发烧之外，其他状况还算正常。林昶佐也说，他已经依照规定填写确诊个案自主回报疫调系统，未来1周的行程将会取消，或者改以线上的方式来举办。但他更无奈的透露，民意代表是风险比较高的职业，如今确诊证实不能够亲自为大家服务，但是强调服务处跟办公室都已经清消，工作室的同仁也有快筛，工作不会中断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YouTube频道。